近日呢，汉中集团旗下的上海汉中资产管理有限公司与多家保险公司举行了合作签约仪式。作为第三方金融服务公司，上海汉中资产管理公司打造的民间投融资信息服务平台幺七聚财，为个人投资者、创业者及小额资金需求者提供投融资渠道和理财渠道。集团董事长张浩峰表示，通过此次合作，汉中集团将会进一步加强公司的风险控制，未来还将与银行、征信机构一起开展安全模式的合作。跟保险业合作，主要是为了把整个公司的风控在原先的基础之上再严格的加一道关。原先我们第一道口子有抵押，第二道口子有担保，现在加了一道保险，让客户能够更加放心我们这个平台。